好，确实哦，台风天囤粮囤菜躲台风，同时也要锁定我们的直播。那我们线上很多网友都说，大家都一部分准备好，但也有一已准备，二正在准备，三是没准备。看来跟我一样忙于工作来不及买的人还不少。不过呢，接下来我们带观众朋友来关心了，专业气象就要锁定我们的 TVBS。目前我们的直播邀请到天气风险公司的分析师吴胜宇吴分析师加入了我们的直播。吴分析师，晚安。主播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晚安。好，吴分析师，我们翻看这个气象署的资料，发现呢，大家觉得康瑞台风来势汹汹，真的不是开玩笑的，是9年来第一个暴风半径突破300公里。那么很多人呢就会拿它跟2016年的苏迪勒台风，它的暴风半径也有300公里，几乎是把整个台湾都盖住了。而这两个台风有什么相近之处呢？那接下来康瑞还有在增强的可能吗？好，那目前的确康瑞台风在今天的时候，它的暴风半径已经被扩大到320公里哦。其实它的这个半径大小已经超越了这个所谓的这个苏迪勒台风的300公里哦。那这两个台风非常相似的地方，就是它们的范围都非常的大哦。范围非常大的这个台风的话，对我们的这个影响上来说的话，基本上就是会比较早开始哦，就是因为现在比如说像今天台风离我们其实还有一段的这个距离，但是它整个的这个外围环流的部分已经开始影响到台湾了。那它的这个暴风半径呢进来了之后，影响台湾的时间也会拉得蛮长的哦。大概从今天的半夜开始哦，这个台风的暴风圈的边缘就会碰到我们的这个东南部的陆地，好像是台东恒春半岛这边就会首先进入到它这个暴风圈的范围里面。那它的台风中心呢，是一直要等到明天的下午左右才会在台东这个地方登陆哦。那登陆了之后过山，然后再通过到台湾海峡这边，然后要整个脱离台风的这个暴风圈，其实可能要一直等到礼拜五的这个清晨到上午左右了。也就是说，它整个暴风圈的这个范围要通过台湾的上空，可能至少要1天半左右的这个时间哦。那这个时间算是拖得还蛮长的，也就是说，这种大范围的这个台风的话，对于台湾来讲的话，最大的问题就是整个影响的时程会拉得比较久。那拉得比较久的话，强风发生的这个持续的时间就会蛮长的。那另外就是雨量的累积可能也会特别的大哦。所以说，这种比较大的这个台风的话，对于台湾来讲，特别要注意的就是风雨的时间会持续的蛮长。那这个台风本身强度也很强哦，它的强度比上一次的这个苏迪勒台风还要来得再更强一点点，它已经是一个强烈台风。那进来的话，不但风雨大，而且风雨持续的时间长，势必对我们来说的话，会有一个蛮大的一个冲击哦，尤其是在明天礼拜4的这一天哦，所以特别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提早做这个防台的准备哦，趁今天晚上可能还有一点点时间哦，赶快做这个防台的这个准备，因为明天的话，势必大概全台湾各地都会明显的感受到这个台风所带来的这个风雨的情形，而且要一直持续到礼拜五的清晨到上午哦，持续时间会很久哦，影响的时间也会很长。好的，那么还要请教吴分析师哦。您刚刚提到说，这一次的台风跟我们刚刚比拟2015年的苏迪勒台风威力来得更强。那我们从它的这个卫星云图看来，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扎实。它会是穿心台吗？那么按照您目前掌握的资料，大家线上网友大家都在问哦，到底有没有机会放台风假呢？有哪些区域几率比较高呢？好，那其实这个台风的路径上来讲的话，它的确也是直接经过台湾的上空哦，因为它会从台东这边进来，然后翻过整个中央山脉之后，可能会在台中到彰化这边出海，然后再继续沿着台湾海峡北上。那这样子的路径上来说，的确也就是穿过整个台湾的上空哦。所以说，你要说它是一个穿心台，其实也算是蛮符合这样子的一个形容的一个情况哦。所以它就是通过整个台湾上空，那全台湾都会受到影响哦。所以说，如果就放台风假的部分来讲，以这个路径哦，全台湾都会进入到
它的这个台风警报的这个范围，也会进入到它的这个暴风圈的范围。那另外就是在这个风力的这个预报部分来看的话，其实明天大概全台湾都是达标的哦，都是达到有可能要放假的这个标准。所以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应该明天各地放台风假的机会都是非常非常的高哦，都是非常高的。所以很有可能明天大概是全台都会放假的一个情况。那至于说是后天的话，可能就变数会比较大哦，因为这个台风礼拜五的时候其实已经在台湾海峡的上空，那逐渐开始在远离我们的附近哦。那同时它的强度也会有比较明显的减弱的这个情况，所以到了礼拜五的清晨到上午，可能还有部分的地区风雨会比较明显。但是有些地方可能风雨就已经开始小下来了。那到了明天的到了礼拜五的这个上午之后呢，其实大部分地方的风雨可能都要逐渐的开始减小了哦。所以说，礼拜五会不会继续放台风假？不能说完全的没有机会。但是目前来看的话，可能有些地方达标，有些地方不达标。那这个就要看到时候，就是明天我们可能会再讨论比较实际的这个状况，才会知道说礼拜五继续放台风假的这些地方比较高的几率可能会落在哪些区域。那明天的话，我想应该大概全台都会放假了，如果没有太大的这个意外的话。好的，我们谢谢吴分析师哦。所以根据您掌握到的这个风力还有雨力的标准呢，明天礼拜四也是康瑞台风，今天入夜过后到明天清晨到上午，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放台风假的几率，全台放假的可能性很高。但是呢，礼拜五会不会继续放假，还要看这台风触路碰到中央山脉之后的实时变化了。谢谢分析师的分析，谢谢大家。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